哎，加密胡适，嘿嘿，你的胡适老师来了。加密胡适，带你领略变装大小事。加密胡适，带你每月获利无数次。加密胡适，带你顺利如此，不再如此，日复一日快乐如此。我们搭着满满屋子。加密胡适，带你领略变装大小事。加密胡适，带你每月获利无数次。加密胡适，带你畅游牛市，往返熊市，不论何时，我们阻止一起创造美好故事。来，昨天我们复盘的时候讲说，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我非常的肯定这个地方会跌破。好，那现在要公布为什么我这么肯定这个地方会跌破，因为这个是接近止盈价位的长腿妹。虽然牛市的长腿妹会失效，但是我前几天有讲到，它失效是会在底部的长腿妹会失效。但在离止盈位、离那个目标位非常接近而出现的四小时级别的长腿妹是不会失效的。好，这是昨天我讲的第一个东西。然后第二个东西有讲到说会砸下去的时间点呢，会在今天嘛，对不对？原因是因为这个地方我们去做左右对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，右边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六七八九十十一有没有第十一根，然后第十二根砸下来，所以左右对称做到了，所以这边是一个毫无疑问的 M 头。OK， 然后再加上昨天这一根打了倒匪波的 0.382， 好，现在在我把图全部消掉，我们来看日线级别。好，日线级别目前。这个地方虽然这一区以四小时级别看是 M 头，但如果我们用更大级别看的话，它是什么？它是上升旗形。好，那我在大前天的复盘有讲到，上升旗形本来就是该下破的。哦，所以当今天上升旗形出现了上破的状态之下呢，通常会是假突破，而这件事情发生了。好，基本上现在来到这里，我们就几乎可以100%的确定，这个上升旗形铁定被跌破。跌破之后的第一个目标位呢，就是先看到这里，这里，然后这边再破的话，下一个就这里。所以38,000-35,500是理所当然的。好，然后现在我们用直接用这那个 M 头来量。来，这一区的 M 头。这一区的 M 头止盈价位二的话是39732，二点二是38622，二点六一八是36875。我个人认为这边二是挡不住的，所以这边最保守应该要抓2.24到2.618。这个点位是用 M 头的匪波去量的。但是我直接如果忽略这件事情，直接拿交易面积区来看的话呢，的确啦。这两条黄线的确也是在交易密集区，没错。不过这边可以再下调一点，应该可以来到这，所以 OK， 好，在交易密集区，然后打到35500就来到这边的下缘，到的机会非常的高。好，然后再来，然后至于到底为什么昨天我可以那么肯定，除了长腿妹之外呢？还有没有什么原因是我非常的肯定它一定会下去？这真的就是中阶班学到的技术。来，中阶班的同学们再看一次。OK， 这里有没有假突破之后呢？打这里收回，非常经典的假突破的样子。我们这边初阶班的同学，如果在这阵子赚非常多钱的话，我真的建议你们中阶班要报。中阶班有很多很多东西都是我们
很早很早就可以发现的东西，那些东西不是初阶班触及得到的。中阶班里面教了一些指标以及一些判断方式，可以在一个非常早期的阶段，可能在市场上都没有人发现，就是已经诈骗可能是最高点的时候，中阶班有些东西是可以直接看得出来的。哦，所以该进阶了，哦，不要一直停在初阶班，初阶班只能算是国中部的范围，该来上高中了，大家。好，那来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最大级别的图形。来，这很久很久以前有跟大家讲过，一个大级别的底部形态，如果跑完之后，那直接从最高点去当一，最低点去当零，它要回撤的点最少最少最少也会在0.618。好，那在牛市的状态下的话呢，最少最少最少可以往上调至0.707。但是我不认为它到0.707就会停下来，OK，所以我们还是以0.618为主。那我们直接看，从最高点量下来，换个颜色，诶，为什么我换红色没有用？再来一次。来，我们从最高点量下来。0.618在36141这里。然后0.66也要考虑一下，37545。然后再来，有可能也会到0.5，然后到0.5的话呢，那就是32195。然后这边加个插针，再往深一点加个插针，那就是这边三万左右。哦，所以它这个回撤呢，以正斐波来看的话呢，不是这里就是这里，就这两个，不是这里就是这里。OK，然后我们再用4小时级别的 M 头去对一次。来，目前这一根4小时级别的这一根，其实是冰叉的新的三日线。那冰叉新的三日线，它的上限还非常的短，所以它还是有可能会回去踩这个 M 头的颈线区间，好，还是要注意，不一定就这样直直的顺顺的下去。好，我们再量一次这个 M 头。工商时间到了，加密胡斯套餐如下：第一种，终身或年费直播权。第二种 Bybit 直播代单，第三种家教班，第四种初阶班，第五种中阶班，第六种现货班，第七种网格班，任君挑选，任君选择，加入加密胡士，带你走过币圈大小事，关注市程，带你走过交易日月星辰。Nice，入群私讯小帮手，ID S88810777。没错，这个黄色区间的话呢，的确有在2.618这边，哦，所以 OK 可以接受，就是机会很大，所以我猜它到时候应该是这个样子了。这一段上升旗形跌破之后呢，应该会打这个地方做一个反弹，所以路线应该是这样，打这做反弹，弹了之后呢，再下来一次。应该会是这个路线，我量量看。差不多这个路线吧。然后它上来回弹，就是去弹这里。
再去踩一次上升骑行的远支撑，所以我猜路线应该长这样，大概量一下，嗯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去看一下以往的回测怎么测的。其实他目前已经测很多了，他已经跌了5000点了。再加5000就1万点，就38000，38000那边做反弹的几率是很高的。好，我们来看周线级别。OK，来，哎，当时也是 U 上去之后打到反弹嘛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要看一下，它打到之后呢，做反弹是在跌几 percent 之后。并且当时的斐波位是哪里？好，我们先用正斐波来量，去对照一下，最大级别最上面一，最下面零。好，来各位看一下，它的回撤是什么位置呢？非常准的0.618。有没有来这个地方打0.618，就直接反弹。OK，所以0.618周线级别。然后如果以回撤的 percent 来看的话，它第一次的落下之后的反弹，13859落到9628才反弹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趴数。你们可以把它记一下。31%，好，所以它第一次的反弹位是31%，但是我说这一次比较不一样，是因为它有黑天鹅事件，所以它最后回撤了那么深。好，那我们去看以前的，更早之前的0.382，好，没有，我们看这边的，因为这边有回撤也是0.382，就是这边。从这边弹上去的，有没有？这边也是0.382，OK。好，那我们看它打到这0.382之后呢，它的回撤是测到哪里就反弹了？这边是测在0.786，它就反弹了，0.786。然后测的趴数是多少？我们也来记一下，10428。8830，15.4%，15.4%。好，然后再来，再往前看更值钱的。这里，我说这一次的牛市跟这个比较像。对照一下大级别斐波0.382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打0.382之后呢，做回撤。好，我们来看它测到哪里之后呢，做第一次的反弹，周线级别，答案是这里。测到这边之后做第一次反弹，而它这个呢是从780测到
540，那我们来算一下这个趴数，31%，非常的巧哦，又是31%，代表这边是0.618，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。没错，0.618，OK，0.618，然后反弹了之后呢，我们来看0.618之后做反弹，更多精彩，私讯小帮手。我怎么觉得刚开始啊？Thank you for giving me passion and determination. You bring man and man inspiration to our generation. You are the very legend. I will never forget what you've been teaching me. I will never forget how you've been cheering me. We'll always remember your legacy. That is the mind of mentality.